作方式的话，其实官网这边会有非常多的资源哦，都是蛮方便的。像我做教材，我也是会去拿官方的，因为为什么我要这样做？因为官方已经提供了这个美术给你的，那我最主要就是把拿这些美术来用，然后呢，我可以依照里面的大概有一个教法，我们把它简化，因为这些有些都是非常完整的，而且有时候对初学者来讲，要马上去把一个东西完整的学起来，其实还是有一点难度的，所以我会再做一些简化，让大家了解这些内容大概怎么去开发。那你大概整个流程观念有了之后，你再去看一些比较完整的东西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哦，原来这些还可以怎么样用，就不会说一看下去之后哇 script 100行，你就头就晕了。所以这里面有非常多的案例都是蛮值得大家如果你有时间，你都是好好去学。像3D 的射击游戏，3D 的这种射击游戏坦克游戏，2D 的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这是我们今天会讲的，它里面其实很完整。那我只是截取某一些我们常用的功能出来跟大家介绍说你要类似制作这样的一个小游戏来讲的话，会有哪些技巧你要去使用。它里面然后还有2D 的游戏，这个我就还没有去看过不过应该都大同小异啦，也是2D 的游戏。然后像现在 VR 比较流行的，它就有一个 VR 的 sample， 就是接了那种头戴式显示器的。然后这也是2D 的，所以2D 游戏大概就有大概3款吧。然后其他都是3D 类比较多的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到这个 Unity 的 SS Store 这边来，这边都有在最底下这个类别里面都是 Unity 所提供的一些案例像 UI 也有这些都其实是对大家在专案开发上来讲都是一个蛮不错的案例好，那等一下呢，就请各位先把你的 Unity 打开，关掉。先把你的 Unity 打开，那记得去载入我们这个用 Open Project 的方式去开我们给各位的这个2D Resource 就是你下载下来这个，我们把它直接打开。好，那现在我已经打开了。那里面的话就是帮各位已经都整理好，那个专案里面其实都已经整理好，就是我们今天要上课的内容。那整个专案做2D 游戏的方便之处就是它都只是图片而已。相对来讲的话，对于初学者你要进入游戏，其实它是一个比较方便的。因为如果你做3D 的话，你可能在前期的准备工作你会非常的长，因为你要做模型，做什么，你会花很多的时间在做这些事情。但2D 的好处就是你只要会画画，或者是你去网络上找一些图片，你可以很快的就把你的这个 prototype 给拼凑出来，然后再去做一个美化，这样就好了。但3D 来讲，有时候你想要做一个游戏，你要真的去找到一个模型适合你的，或者甚至它的动作是适合你的，你可能都要花很多的时间。那2D 的好处就是说，它里面也有一些像外挂的功能，那你可以去调整骨架，或者是说你可以直接像以前 Flash 的那种方式去调整都可以很快速的去做出一个动画，这样你在做游戏来讲的话，其实都非常的快。我们今天都会介绍到好，那就请各位先把这个专案先打开，我们等一下就开始来带各位练习。